sisters, I see your pain. Tell me. 你好，思妍小姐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你是干嘛的？我是你的专属管家。I'll make it okay. When I see your monsters, I will stand there so brave and chase them all away. 你怎么换衣服啦？你之前不是觉得我的打扮很奇怪吗？这个好看，穿这么帅，可就只有我一个人能拍的。我原本也是为你一个人穿着看的。看来全世界啊，就你对我最好。思妍小姐，对你好是我的使命。我竟然摸不到你，快点！我是您的管家，是由数据和代码组成的。你忘了，所以无法融入这个世界。游戏里的 NPC 是看不到我的。思妍小姐，按暂停键吧，求你了。前尘往事，断肠绪，浓味尽赤，君不知。谢谢你啊。还是有点用处的。别老 NPC 长 NPC 短了，你不也 NPC 吗？我不是 NPC， 我是你的管家。虽然都是程序系统的设定，但不一样的是，我是为你而生，我会永远保护你。你把我救救他！我可以救他，但如果这么做，就是你游戏里的一个人。没有人比他更重要。你是杰克，我是思妍，你不认识我吗？你终于回来了，我能碰到你了。你分明就是杰克，为什么要装作不认识我？杰克，你不要老提那个人，我可不是他。其实你一直都在我身边，对吧？只是我发现的太晚了，甚至都没有好好跟你说声谢谢。为了你，我做什么都不后悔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啊。真的没事？放心吧，我好着呢。快去吧。你究竟是杰克还是小李了？我是谁重要吗？反正你心里从来都没有过我。就是杰克。没错，当初是你求着我去奇怪，为了成全你，我任凭被系统收服，独自躲在黑暗里。我不知道你经历了这么多。是不是有人来找过我？他走了，他等了你很久。谢谢你一直陪着我，谢谢你喜欢。然而我也喜欢你啊，这一切是我们珍贵的朋友的关系。大笑，肆意大闹，甚至你爱与被爱的眼泪。